完蛋了，大屏幕漏水了，完了。Hello， 观众，我们的我是一鸣，大家可以猜猜一鸣现在在哪里？看这个灰蒙蒙的天空。是的，现在一鸣在成都，因为我们最近收到了一个奇葩粉丝发给我们的奇葩挑战。一鸣，我从来没有去户外露营过，你可以挑战来四川成都的森林里面露营吗？狗睡帐篷。 你们睡外面，你不看这是人话吗？我就喜欢这游戏的人。我们露营的装备今天一大早我们就去准备好了，全套露营装备，当然。还有我们的主角，一个狗子，也是今天买的，我觉得他挺有个性的。我连名字给他取好了，他的鼻子上面有个刀疤，所以他的名字叫做刀哥。怎么样？最后就是一辆拉货的汽车。 雇这个车花了我2000，因为是这样子的嘛，我感觉我们东西还挺多的，所以就弄了一个价格还算便宜又能拉货的车，但是把所有东西放进五菱龙卡3米8的货箱，感觉没放东西一样，一切都准备妥当了，现在我们就准备出发吧。 这是我第一次开的小货车去旅行，我从来没有想过用拉货的货车也能开得这么舒适。3米8的货箱横竖都能拉。哇，好爽啊！视野贼高，跟开个小公交车一样。我开着我们的五菱龙卡来到了龙溪谷的一个森林里面。这个地方很幽静，而且森林里面没有那么热，所以我们就打算在这个地方进行我们的露营挑战。现在我们就赶紧把我们的营地搭起来。我们刚弄好吃的，外面都下起了好大的雨，这种感觉太爽了。你可以看着外面的雨，听着雨声，然后还伴随着一些虫子的叫声。我这没见过货车露营也挺爽的，谁说货车不能露营了？不过现在一鸣有一个非常大的人生大问题。好饿啊！我们刀哥应该也饿了。OK，刀哥准备了这个狗粮，我们把狗粮给它倒到
吃饭，吃饭。我买了很多天价饮料，还有一个柴火鸡，能看到吗？这是鸡肉，试一下味道。简直不要太完美。不过接下来就有点开心不起来了，因为我们搭起来这么好看的帐篷要给狗狗睡，睡到变了呀！今天晚上你就睡帐篷哦，委屈死你了，好可怜哦，乖乖，跟奥特曼玩行不行？浩克，银河英雄人物。乌鸦喝水，口渴的乌鸦找到了半瓶水。他终于睡觉了，跟带小孩子一样。那就是解决我们自己的问题。今天晚上准备在哪里睡觉？我看这个五菱货车，它里面的空间还挺大的。我还发现这个座椅还可以放下了，这边也可以先这样子放下了。你看，这完全就是一张床。我感觉还挺人性化的，它能够让司机在路上也能够好好休息。哇，好爽啊！再开个小夜灯。哇，好温馨啊！在这个空间里面，给我一种感觉就是住在一个小房子里面，很有安全感。你们听，外面一直在下雨，好客。什么东西啊？刚我在车里面睡觉，好像有什么东西砸了一下我们的车，我们得下去看一下。咦哟，哇，完蛋了！刚刚应该就是这个杆子砸到这个车了。道哥，道哥，道哥，怎么那么湿啊？你身上？哎，怎么回事啊？哇，怎么那么水啊？里面帐篷里面漏水了，完了完了完了！别过去那里玩水了，过来快点！怎么漏水了？我去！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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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帐篷旁边这里。一直在流水过来，我们的帐篷不能继续再放在这里漏水了。我们的这个货车，它的货箱还挺大的，看来我们只能把这个帐篷放到我们货车板子上面了。我去，简直就是灾难现场。昨天晚上帐篷里面湿湿的，我们看看刀哥怎么样了。刀哥，你在干嘛？大哥，哎，
走了，你怎么跑那边角落去了？哎呀，好大有狗味啊！道哥，咱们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道哥，咱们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哎，真的是太好了！昨天晚上我们的小狗全身都湿透了，要是我们的小狗因为我们做个挑战然后生病了，我真的是成大罪人了，一切都太美好了。要不我们把我们露营装备全部放到车上去，然后我们再去找一个好的环境给大家放一个小保鲜，这次是正经的了。我们来到了成都双流区九江街道附近的一个五菱汽车，这里顺便过来还个车，我打算把我们的保鲜就放在这个五菱汽车对面的草丛里面。 OK， 感谢你们收看一鸣的视频，果然拉货还得看五菱啊，龙卡三米八。那么下期视频一鸣带你们去看世界上落差最大的峡谷，拜拜。